长寿花一直被称为夏必死，长寿花在夏天真的会死吗？难道就没有好办法让它健康度夏吗？今天我们就来打破这个魔咒，教大家一个口诀，不仅可以让长寿花顺利度夏，还能保证长寿花根系有劲，40摄氏度也能绽放群花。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今天为大家总结长寿花度夏的3变3控。尤其是3控，90%以上的花友都掌握不好，所以经常导致长寿花养不好，甚至丧命。你家的长寿花容易度夏吗？可以平安度夏的回复1，度夏困难的请回复0。为了更好的养护好长寿花，我们先来了解它为什么难以度夏。度夏难的原因，夏天别说淋大雨，就是一不小心多浇水都会造成黑腐并腐烂，所以这种花是出了名的易繁殖，难养活。其实长寿花耐温能力也不是一塌糊涂，它们只是在30摄氏度以上时会自我调整，进入不同程度的休眠状态，所以如果单纯的热和潮并不能治病。而长寿花怕就怕这2种环境状态结合起来，潮热的生长环境就是引起长寿花黑腐的主要原因。夏天虽然下雨时比较凉快，但是雨后的升温幅度会比较大，如果这时候即使给长寿花做了遮阴措施，但是气温在那儿摆着呢，长寿花依旧有很大的黑腐概率。而有些花友说不定淋雨后还把盆栽忘收回来，让阳光直晒，那长寿花的黑腐概率就更高了。长寿花的自然花期是从每年的10月底到来年的4、5月份，现在很多人的长寿花都已经进入尾花的阶段，开完最后一波花，用不了多长时间，天气就会越来越热。进入热天之后，很多人养长寿花就会出现这样那样的问题，最常见的就是黑腐、白粉病，还有烂根等，这些病症会直接导致长寿花的死亡。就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长寿花被列为夏必死的清单里。了解了长寿花难夏难的原因的后，我们就来具体情况具体分析，详细说说怎么个3变和3控，让你的长寿花顺利度夏，入秋就爆花。3变。第1变，改变肥料种类。长寿花在花期的间隔期，我们为了让它多开花，开花大而艳丽，会喷施磷钾肥，主要是磷酸2氢钾，效果还是非常显着的。花期结束，准备入夏还未休眠时，磷钾肥就不能再继续喷施了。可以在长寿花修剪结束之后，可以给它补充一次速效的氮磷钾复合肥，这样能快速补充其消耗掉的养分。在养分吸收之后，大概10天左右，再施一次有机肥，来继续增加养分的供给，提高长寿花的抗性，为安全度夏积蓄养分。到了秋季，醒过来后还会快速的生长发育，促发花芽。第2变，改变水量。夏季虽然比较热，但是由于长寿花植株因处于休眠状态或缓慢生长的状态，需水量也并不大，所以夏天虽热，但是浇水频率反而得需要控制一下。长寿花在开花期是不需要多浇水的，甚至还会控水，其主要目的是为了抑制枝条的生长，集中养分供给花朵，才能开出漂亮艳丽的花朵。在花期结束之后就不需要旱着了，只要盆土质量过关，疏松透气，就可以多浇水。花期结束后到长寿花进入休眠或半休眠状态的这段时间里，一定要大水伺候，每次浇水之后需要及时通风，防止盆土长时间潮湿，出现根系腐烂的情况。在盆土发白或者下探3厘米左右，盆土是干的，就能浇水。等到长寿花休眠后，再改变其浇水状态，可以少浇水，甚至是不浇水了。当然了，控水不是断水，植土干到一定程度的时候还是要浇的。而这个干燥度就是盆面土彻底干燥，或者叶片甚至有些轻微萎蔫的时候。另外，浇水时间最好选在晚上，晚上的气温较低，不会像白天因气温高连带着植土内的水温也高，容易捂坏根部。浇水后最好架高力去多余水分，防止积水对根系造成窒息危害。第3变，改变光照。长寿花花期结束之后，对光照的需求就没有那么高了，再加上现在的温度升得很快，要考虑更换养殖环境了，不然光照太厉害，植株的叶片颜色不但会变红、变白或者变淡，而且还会变薄，没有活力，甚至有可能晒伤，出现掉叶黄叶的现象。因此需要更换养殖环境，或者是采取遮挡。
如果有空间，最好是换一个养护环境，选择散射光充足、通风好的环境就行。如果有东侧阳台就更好了，这样就能保证它的一个光合作用。记住，一定要光线好的环境，千万不要一到阴暗的环境中直接出现土长的现象，影响到安全吗？轻松的度夏。3控。第一控，控制周围温度。长寿花对温度还是比较敏感的，一旦温度高于28摄氏度，它的生长速度就会变慢，甚至进入半休眠状态。因此，我们想让长寿花顺利度夏，第一个要控制的就是它周围的温度。长寿花日晒时，尽量保证散光日晒，每天日晒4个小时左右即可。当温度高于28摄氏度，最好把长寿花搬到温度恒定的室内护阴凉位置，同时也要适当遮阴，这是长寿花安全度夏所采取的首要措施。夏天出了热，还伴随着炙热的光照，对于长寿花这种不耐热的花卉来说，气温本就高，若再加上强烈的直射光照，极易灼伤叶片，超过植株自身的耐受温度，则会直接导致死亡。此外，暴露在阳光下的植盆还可能会因升温过高而连带植土温度也高不少，这对不耐热的根系来说可谓是大大不利。所以，夏季为长寿花营造一个良好的阴凉环境就必不可少了。由于长寿花是短日照花卉，如果早晚温差较大的话，可以让长寿花在早上接受3至4个小时左右的温和光照，临近中午的时候再搬到室内或有遮阴的地方，这样依然可以让长寿花保持一个基本的长势。而假如像南方地区早晚温差比较小的话，长寿花在较高气温的环境下一般会处于休眠状态，这时就不要让其接受光照了，移到窗户边上、遮阴网下或者大型绿植的树荫下都是不错的控温措施。第二控，控制枝叶密度。花建议，如果5月底或6月初长寿花的花期还没结束的话，也要进行修剪了，把花朵和花苞以及残花都一起剪掉。一方面是为了避免养分流失太快，另一方面也是为了提高植株的通风性。很多时候，长寿花度夏失败，不是因为温度过高，而且因为植株某个位置空气长期不流通，导致细菌或者害虫在这个位置滋生繁殖。因此，控制枝叶密度，提高整体的通风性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控制枝叶密度，则需要对长寿花进行修剪。此时修剪，一方面是剪去一些徒长的枝叶，为植株减负，因为这些枝叶一般都比较细弱，到时候不仅遮挡光照，影响通风，而且还徒耗养分，却不易开花或花量较少。另一方面就是借此维持一个比较好的株型，为下一个生长开花季做好准备。另外，长寿花根系本来不是很发达，若植株太高而头重脚轻，特别容易倒伏，所以整形时可在剪去徒长枝叶的基础上，对一些长得比较长的枝条，最好也根据总体株高短节。修整后的株型最好应该是矮矮壮壮的样子，这样不仅可以让底部枝条尽快木质化，提高植株的抗倒伏能力，而且还可以大大减少病虫害的发生率，以及为接下来的快速恢复生长打下良好的基础。第三控，控制施肥。由于气温高的原因，长寿花在夏季的长势明显不如其他季节，要么全面休眠停止生长，要么处于半休眠状态而生长缓慢。所以夏季休眠期的长寿花要停止施肥，因为此时若施肥不仅没有什么效果，而且还有可能因肥分积攒引起烧根的危害。其实即使是生长状态下的长寿花，其需肥量也不是很大，只要植土肥沃，完全可以维持个1-2年生长开花都没问题。等到1-2年后，植土内的盐碱含量升高，养分也耗得差不多了，再换土换盆，就可以实现长寿花能够长期处于一个肥沃的植土环境中，而不易发生肥害。总结，长寿花人人都会养，是标准的懒人花卉，其强大的适应性和生命力，让花友对其爱不释手，而且还很容易养出老庄的感觉出来，让我们成就感满满。因此好评不断，长寿花还是非常不错的花卉之一。如果你家里有长寿花，就按照上述的方法动起来吧，安全轻松度夏，入秋后早日复花。以上是花花的观点，不同意见请留言交流。如果喜欢花花的内容，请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。感谢观看，感谢粉丝的喜欢和支持。
我们下期见。